欢迎永贞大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听得到我的声音吗？听得到声音吗？可以哈。大家好，我做个简单自我介绍。我在民国97年的时候就到九份老街来做生意。那4年前我就转型做民宿。好，那因为我民宿打扫有请人，所以我有多余的时间所以就做自由行的包车。所以我还有另外一个身份，就是为了合法，所以我去考了一个计程车职业登记证。所以我也是一个计程车司机。那很多朋友问我一件事情，就是说为什么会来加盟东升？其实我们长期做生意的角度来看，要做任何一个投资，做任何一个事业，就是用3句话：第一个就是投资，第二个就是获利，第三个就是风险。我举例，我儿子现在高中毕业，还在念高中，那他毕业之后还去念大学，到研究所，我必须投资他。那我投资了他那么多钱，几百万，他踏入社会之后，就是去找工作，1个月3万5万。可是他会不会有风险？他的风险就是很简单，可能找不到工作，可能会被裁员，这是我们要承担的风险。那像我开了一台计程车，为了载自由行的客人，那我要不要投资？一台计程车投资是80万。如果每天很认真的计程车司机，时薪大概300块，他做1天他要大约3000块。1个月都不要休息，1个月下来是9万块，扣掉车子的贷款、耗损、油耗，他1个月大约可以赚6万块。各位，但是为了赚6万块，他要承受的是什么风险？如果我们发生重大事故我们的风险叫做车毁人亡。好，那我们为什么要来看待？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投资这个网络开店包我们用来思考一件事情：我投资52980会不会有风险？这是我们要思考的事情。可是我觉得一件事情投资52980它有4个风险。各位来听听看。第一个风险是它成为东升购物的，取得东升购物的经营权，有80几万种的产品你都可以卖，那不用水电，不用开销，不用送货，这是第一个风险。第二个风险是我们自己全家去买东西，不用全家自己去买东西，那他会退现金，而且这个是10年、20年，未来是长期的，这是第二个风险。那第三个风险就是什么？无聊的时候点东升新闻云，一则新闻1块钱，1天可以60块，1个月可以有1800块，10个月就是18000，100个月就是18万，这是第三个风险。第四个风险是什么？因为我们投资52980是含一套产品，要健康的，要美丽的，可以自己选择，这是4大风险。因为为什么讲到4大风险？我们先做一个假设，我没有开出半家的分店，也没有人到我的分店来消费，我是不是要承担这4大风险？那这4大风险我可以接受，那我就跟我的朋友来讲一件事情是，我们如果没有风险，不会害人，才能谈赚钱。各位认同吗？我相信每个人都认同这件事情。那既然没有风险，既然这个风险可以承受，那既然不会害到人，我们可以来谈赚钱。那我觉得这样的一个商业模式很好。那6月份开始启动。第一个加盟主是我的外甥，叫我舅舅的。第二个加盟主就是我的表哥，就是益达。那益达透过这个影片的传递，就传给了我们刚才分享的林雅大姐。那个分件就莫名其妙就一直往下延伸，所以我6月份启动，不小心就晋升为总监。可是这个制度它很好的地方在哪里？因为林雅总监他们的付出，刚才他的分享是他们赚了超过30万的收入，我相信他们努力也有代价。可是到7月份的时候，往下一看，俗称的大象腿出现了，这个就很奇怪。年轻的爱睡觉，老会要困不起，他们就一直冲下去，分店就一直开出来。后来我就突然想到一个，我多年不见的，多年没有联络的朋友，他的 LINE 我都找不到，因为他是用英文名字，我就打电话给他，我说，唐董，好久不见，那我们来，你用 LINE 敲我一下，有一个不错的机会分享给你。我把龙哥的影片传给他之后，他看完之后有2个评价。第一句话是讲得超赞的，第二个东升的行销果然是厉害。
他就跟我讲一件事情，他说你给我3天的时间，我回去，我想一想，3天之后再来，我布局一下 ，OK， 布局过程当中，3天之后，过了几天，他就以他的公司3个经营权，3家店加入。我们这个唐董很可爱，他跟我讲说，你不要管我，我有问题我会找你，那我们就听话照做嘛。他既然说不要管他，有问题他来找我 ，OK， 我们就不管他。可是呢，我们就看7月份的时候，看我们手机的电脑报表，分店一家的往下延伸下去，莫名其妙我就升红宝。这个唐董他更可爱，他就打电话来跟我讲，他说，勇哥，我跟你讲那个你退休1个月50万够不够？我说50万太多了呢，用不完。他说那你可以退休了，你靠我就好了。这个制度我研究过了，你给我1年的时间，我的目标就是1个月，组织延伸下去，我的对碰要领到1000万，那你有对等50万，所以你不要再找人，你就可以休息了。所以很多的朋友都会讲说，做这个组织事业要不断的找人，各位哪有不断的找人？就找到简单几个人。那像7月份，那透过这样子一个系统的分享，倍增的效益，我的收入超过30万。那这2天我在民宿完全没有没有出门，也没有推荐半个人，2天的收入是2万7。所以各位，今天你的朋友约你来，这真的是一个很好的机会，所以要赶快一起来努力。最后呢，我跟各位分享一个我个人最大的风险。各位想不想知道最大的风险是什么？最大的风险呢，就是这2个月以来，我对我老婆特别好，因为我苦苦哀求她，你千万不要跟我离婚。因为当时加入的时候，我不知道脑袋想什么，我就说用你的名字加入就好。结果现在的钱都在她的户头里，所以等一下会后的时候你自己想一想，要用自己的名字还是用配偶的名字加入，自己做好选择。那我今天简单的分享到这里。那我们谢谢各位，那我们时间交还给主持人，谢谢。